家好，欢迎收看聊顶吧，我是理想有道德、个性梦不出儿八小妹。今天接着给大家讲国产悬疑剧《天方夜谭》第3集，也是整个电影里最复杂的一个故事。上集说到，小帅拥有实现愿望的永生球的故事，让一桌子的人大开眼界。可从小燕不同寻常的笑容就可以猜出，她的故事肯定更精彩。今天的故事就要从她捡到的一个恐怖垃圾桶开始说起。一天半夜，小燕正在黑暗里悄悄地给一个调查员打电话，突然间，不远处的垃圾桶里传来一个声响，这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接着往下看。第二天下午5点，调查员第一次准时来到了小燕的家。开门的是小燕的老公大壮，可大壮并不认为这个调查员有能力调查出什么，但调查员当场指出大壮在外面有女人。原来在小燕给他们端水的时候，他注意到大壮刚开始用的是右手拇指给手机解锁，等小燕走后他又换成了左手的中指，所以调查员猜测大壮的手机应该是装了2套系统，用中指解锁的那套系统多半是藏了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必须瞒着小燕。再加上大壮刚才看到手机后笑得那么暧昧，必然是有了新的情感归属。大壮马上打消了疑虑，直接进入正题。他给调查员拿出了一个破旧的垃圾桶，并当面展示了他的神奇之处。他让小燕把厨房里吃剩下的鱼的垃圾拿了出来，直接就扔进了垃圾桶。奇怪的是，等打开盖子的时候，垃圾却神奇的消失了，这让调查员感觉到非常惊讶。垃圾桶上还有个神秘的标志。大壮开始跟调查员说自己的需求，他想让调查员研究一下这个神奇的垃圾桶到底怎么用，能不能是个来钱的道。这调查员一听也很感兴趣，双方当下就定了合同，3期分成。回家后，调查员就上网查垃圾桶上的神秘标志，却发现这个标志原来是来自一个辐射研究中心。这个辐射中心9年前发生了核泄漏，造成了多人死亡。在当年事故发生的新闻照片上，调查员发现了那只垃圾桶。更奇怪的是，事故现场竟然还有一个一模一样的垃圾桶，也就是说，这个垃圾桶其实有2个。第3天，调查员去找当初的辐射研究中心，没想到就是小燕所住的这个小区。之前的辐射研究中心已经拆迁，随后原地改成了小区。据附近保安描述，3、4天前，小区门前的垃圾点也出现过一个垃圾桶，还留着烂鱼味道的腥臭血水。下午5点，调查员第2次准时来到了小燕的家，可小燕和老公大壮开始变得神色慌张，问起那个垃圾桶，夫妻俩却谎称已经把它给扔了。这家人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情。调查员下意识地追进了屋子，却在厕所里发现了满地的尸块和那个消失的垃圾桶。大壮不得不实话实说，原来这个垃圾桶从调查员来之前就开始不断地往外冒尸块，拿出来一袋又来一袋，直到堆满了整个厕所。因为尸块损毁严重，也认不出死者到底是谁。这时候调查员拿出之前在网上查到的资料，告诉大壮这个垃圾桶其实有2个，之前扔进垃圾桶里的东西也没有消失，而是发生了空间转换，被直接传到了另外一个垃圾桶里，而另一个桶的主人就是杀人凶手。调查员此时从兜里拿出一张名片，在上面写上了一行字：我知道你杀人了，而后扔进了垃圾桶，并且他断定用另一个桶收到他名片的杀人凶手一定不知道这个桶其实有2个。调查员这么做的目的是让另一头的杀人凶手打电话找他，他会借着替他保秘密的契机要回另外一只桶，这样拥有2只桶的他们就可以赚得盆满钵满。这时候小燕提议，既然垃圾桶可以运送到另一头，那可不可以把尸块再原封不动的运回去？可当他把尸块放进垃圾桶时，调查员却发现原来这个桶只能传1次，不能来回。可谁都没发现小燕在装尸块的时候偷偷的塞进去一个肥皂盒。为了帮助小燕和大壮处理掉尸块，调查员让小燕把尸体打包到了一个行李箱里，然后拿出地图为他们规划了抛尸的路线，按照他画好的路线走，就可以直接把尸块扔进附近的湖里，监控根本拍不到。可事情就是没有向他预料好的方向发展，很快调查员就看到湖边发现尸块的报道，他马上带着报纸来找小燕和大壮兴师问罪。可小燕只是怯生生的表示，都是因为他力气太小才没能把尸块扔进湖里，而是扔到了湖边。而大壮也表示自己当时只是在一旁放风，没有上前帮忙。调查员气得肺都要炸了，再好的谋略高手也抵不过脑子灌水的猪队友。这下警察一定会很快找到行李箱的来源，就等着被警察询问吧。没想大壮竟然告诉他，警察刚刚来过。原来聪明的小燕还准备了一个一模一样的行李箱，扔掉的是专柜正品，而他现在手里的却是批发市场的假货。这样一来，警察应该只会查正品的销售记录，就算查到他也可以用新买的假行李箱来摆脱嫌疑，证明被丢的那个装尸块的行李箱不是他的。调查员瞬间被这个完美的不在场证明炸到了，连连对着小燕竖起大拇指，顺便损了下废物点心大壮。晚上调查员走后，大壮喝起了酒，就因为小燕说了句少喝点，大壮就想起白天他跟调查员的亲密互动，直接就把小燕踹倒在地。第4天下午5点，调查员第3次来到了小燕的家，这次只有小燕一个人在家。他为调查员准备了一杯热茶，还告诉他大壮带着家里的存款跑了，手机还一直打不通。调查员此时怜香惜玉，同情心泛滥，当即告诉小燕大壮外面有女人了，这是带着存款跟别的女人私奔了，让小燕及时行乐，该出门出门，该
换人。可小燕却不以为然。但调查员此时有个疑惑，这个小燕到底是怎么找到他的？小燕只是浅浅的提到是朋友介绍，而后却一脸天真的问调查员，这种分尸案警察会怎么查？调查员告诉他，首先警察会调查现场的遗留物，也就是那个装尸块的箱子。另外一个工作就是寻找尸源，如果能确认死者的身份，就可以排查死者的社会关系，从而锁定凶手。可小燕此时却一脸严肃地问调查员，如果警察在调查过程中遇到活人，这个人绝对不会被认作是死者。这时候调查员有点懵，然而小燕接下来的话让调查员更懵。放射源泄漏发生在9年前，而那个出现在9年前的垃圾桶几天前才要被发现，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发生错乱的不是空间，而是时间。扔进垃圾桶的东西不是传送到了另一个垃圾桶，而是被传送回了过去。这时候调查员突然觉得头晕目眩，垃圾桶里又出现了奇怪的声响，事件的真相开始被揭开。原来整件事都是小燕精心设下的一个局。其实所有扔进垃圾桶里的物品都会被传回2天之前，按照时间线来讲，整个故事应该是这样：3、4天前，小区保安看到了流着腥臭血水的垃圾桶，小燕贪便宜把它捡回了家。第2天，小燕和大壮就发现扔进垃圾桶里的垃圾会神秘消失，垃圾桶的神奇开始被发现。到了晚上，小燕独自在家的时候，就在垃圾桶里捡到了一张调查员的名片，上面还写着我知道你杀人了。这时小燕就给调查员打了个电话，而与此同时，未来的小燕给自己写在肥皂盒上的提示也到了，她则按照上面的提示策划起了这场杀人案。第3天，调查员第1次拜访，为了给调查员演示这个神奇的垃圾桶，小燕把吃完的鱼的垃圾扔进了桶里，这样鱼的垃圾就被传送回了第1天。如此一来，才有了保安看到垃圾桶里装着的腥臭的鱼。第4天，调查员第2次拜访，发现了垃圾桶里不断突出的尸块，调查员扔进桶里一张写字的名片。这时候小燕就已经清楚地了解了，这个垃圾桶会向前2天传送物品。在调查员扔进名片后，他也悄悄地在肥皂盒上写下了对自己的提示，然后跟装尸块的袋子一起扔进了垃圾桶。因为同一样东西只能传送1次，所以装尸块的袋子原封不动地放在了垃圾桶里，而那个写着提示的肥皂盒则跟着调查员写字的名片一前一后回到了2天前。也就是开篇小燕收到名片的时候，垃圾桶发出奇怪的声响，肥皂盒上的提示就是小燕要告诉过去的自己这个完美的杀人计划。第5天，警察发现装着尸块的箱子，调查到了小燕的家。这不难解释，当时小燕把尸块扔在湖边，其实就是为了让警察发现。等到警察到了小燕的家，看到了活着的大壮，一定不会认为这个尸块就是大壮的。再加上之前小燕新买的旅行箱，就可以完美的躲过警察的搜捕，洗清自己的嫌疑。当天晚上，大壮因为白天调查员夸奖小燕而火冒3丈，出手打了他。但他不知道的是，小燕已经在他喝的酒里下了迷药，之后他就被分尸了。第6天，忙活了一晚上的小燕把大壮的尸体扔进了垃圾桶，传回2天前，也就是第4天，调查员发现尸块扔名片的那天。然后调查员在当天下午第3次拜访，小燕也在他的茶水里下了迷药，可想而知调查员是在劫难逃。而电影中最后垃圾桶发出了奇怪声响，说明第8天的时候，小燕已经把调查员杀死并分尸，然后传回了2天前的今天。至此，小燕的故事也讲完了，这时候就剩下机车手的故事了，而他却告诉大家，我的故事一直都在讲啊。其实在大家讲故事的时候，机车手的摄魂相机的功能就开始启动了。这时候众人突然感觉剧烈的摇晃，好像是地震了。随着鱼缸上的乌龟爬落缸沿，机车手一把接住。此时屋子里的其他人都消失不见，只剩下了机车手一个人在摆弄着那些拥有神奇故事的神奇物件。只见他手里缓缓拿起一个房子模型，又放了回去。原来机车手就是这间杂货店的老板，而之前讲故事的所有人都被摄魂相机关进了那座房子模型。这个模型其实就是机车手一开始走入的那间杂货店。他们刚才感觉到的地震，其实就是机车手把房子模型放在桌子上引发的震动。看着桌子上品相繁多的房子模型，也就表示机车手用摄魂相机摄取的魂魄还有很多，而面前来的3个人就是机车手的下一个目标。一个新的循环即将开始，此时的你有没有感觉后背发凉呢？帮老妹怎么感觉防不胜防，到处是狼了呢？好了，这种爸妹今天给大家带来电影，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及时关注更新，关注聊电影吧，我们下期再见。